大晚上跟我曾总啊出来拓展一下这个业务，因为你们感觉很累。还好，我感觉还是有点激情。有点激情是吧？对，那就对了。希望能收获好结果啊，因为我们目前这个单量嘛不多，希望能把这个单给拿下来。好，应该问题不大。对，那就去搞定啊，对，争取把它给搞定啊。是。找的是这种快递单。兄弟们，又是崭新的一天啊！然后今天有这么个事啊，我们不是入股曾总这里嘛，也一个多月了。然后那些长期的员工啊，也干了一个多月的这个活嘛，所以说我们商量一下，小小的请他们吃个饭，是吧？也上了一个月的班了，辛苦了。现在呢，先去菜市场啊买点海鲜啥的，到时候再去找个馆子啊，下一下就差不多了啊。现在。去菜市场买海鲜了，今天天气啊下雨，这个地面湿湿的还没干。那我只买你家的比较便宜。多少钱一斤？这个28，二十八，便宜的了，又大，28一斤。又买了点螃蟹，让老板娘帮忙处理一下。兄弟们，这个螃蟹啊就是这样处理的哈。再拿点烤鸭。啊？热气啊！保熟吗？保熟啊！保熟，来一个。保熟，来一个。啊，老张，你要吃这个？老板说是咸鸭蛋哦。那你拿两个吧，多少钱了吧？五块。五块是吧？啊，等一下买西瓜一起给就好了。好的，好的，好的。点了个烤鱼啊，然后还有个土鸡炖排骨啊，还有七七八八的小菜嘛。加一起应该有十多个菜，应该差不多了吧？够了。够了，那就先这样点着吧。如果不够的话，再加几个嘛，好吧？因为他们晚上还上班，就小小的搞一瓶就好了，一人搞个一杯。摆了三张桌子拼在一起啊，差不多十多个人。现在就等上菜了。这个鸭腿什么情况？最佳员工奖。365000，不没请假。我天天上班没有休息一天。那这个鸡腿必须是的，鸭腿啊，大鸭腿交给你了，员工奖。辛苦了，辛苦了，最佳员工奖。最优秀，最优秀。这个菜上的差不多了，准备开吃了。烤鱼啊，烤鸭，螃蟹啊，还有这个土鸡炖排骨啊，这个炒腰子啊，还有这个清蒸虾，开吃了，开吃。来来来，都辛苦了，来。祝大家平平安安啊，来发大财。开吃了，兄弟们，清蒸虾、螃蟹，土鸡啊，非常鲜美。关键说在这边吃，你他妈真是腰子，面试怎么样？面试成功啊，今天。你说面试主管呢？也不是主管吧，就是管一条线。曾总，我们涨一杯、哦。就是以后现涨了嘛。现涨。气质拿捏了，菜都差不多了。吃啊吃啊，不够再加。亮哥已经把西瓜帮我们切好了，太热了，搞一块。好了。哎呀，师傅，都吃得七七八八了，该撤的也撤了。